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正峰。今天呢，又到了我来跟各位介绍新设备的时间喽。今天呢，我们益生呢要介绍的是我们 Epson 首次推出 A4UV 直喷机。那这台呢是我们 SCV1030 直喷机哦。那各位一定很想知道说它的印制过程以及它的操作方式哦。还有一个考康跟大家讲，这台呢 Epson 呢首次推出3年全机保护哦。那我们赶快来看下去怎么印制吧。好，那首先呢，我们就来介绍一下我们 V1030 的硬体介绍以及设定哦。那首先呢，我们就先来介绍我们的 LED 液晶面板哦。那各位可以看到，我们这里有个 LED 触控面板，那这边呢有很简易的可以显示我们的墨水的实际的存量，以及我们的即墨棉的寿命。再来可以看到我们材料高度，这里可以手动去设定。再来，我们任何的假设墨水块不够，我们这边就序这边会有个警示，显示说我们墨水块没了，我们要更换墨水。那基本上呢，不管是吸风平台、WiFi 设定、操作维护，都可以从我们的 LED 面板来做操作哦。那最重要的电源键这边就有了。机器呢，还有一个它的自动测高的功能，基本上我们只要选择材料高度，选择这个，然后有一个取得测量值，按下去，啊，开始。那你可以看到我们机器就台面会先升起。那我上方呢，已经有放置像一块木板。那后面呢，它是靠后方有个感应 sensor， 碰到的话，它就会自动停住，然后来上升以及确认我们最终的高度。没有，它会上升到最高的高度，这样很方便说比以往像红外线感应的来得准哦。好，这样子基本上它就测量完它的高度咯。好，那以上就是我们的 LED 面板的操作过程哦。那再来我们来介绍一下我们如何更换我们的墨水。基本上呢，它的设置也非常的简易，打开我们的这边，那它是卡夹式的抽取方式，我们总共会有六色墨水，有 W 以及我们的 V 以及我们的 CMYK， 总共六色。那就是抽出来，这有看到它是卡夹式，但它是更换墨袋，我们只需要将旧的墨水丢掉，新的墨水直接插上去，然后再插入即可。那 Epson 呢有一个好处是，它基本上有防呆功能，我们不会去插错我们的墨水卡夹哦。那我们再合上，这样就结束。好，那我们来讲第三个，我们清洁维护组。那清洁维护组是什么呢？其实呢很重要，它就是我们 UV 机呢在做清洁的时候，我们喷头呢会有废墨产生，那我们废墨呢就要到我们清洁维护组的地方哦。那各位看到，我们清洁维护组呢也是设置在我们前方，然后我们一样卡夹式抽出来。那我们看到这里有块布，这个布呢就是清洁我们喷头表面，那下方呢就是我们的废墨盒集中的地方。那以往呢，我们的直喷机呢，像我们的废墨呢，都会到集中一个集中盒上面，那我们必须要去手动的去把它清洁或者是倒掉，那很容易脏手。那 Epson 很贴心，做了一个抛弃式的方式，我们只需要将我们的清洁维护组插进去，好，盖起来，这样子就更换完成喽，是不是非常的便利啊？那我们来讲我们硬体的第四部分，各位可以看到我们的硬质台面，它是一个 A4 的大小。有21公分×30公分的印刷范围，那 Epson 也很贴心，它可以设计了一个吸风平台在上方，那基本上呢，可以让我们的物体不容易的位移，以及让我们方便做对位。那我们将吸风平台开下去给各位看。那我开下去了，我看到我们的纸已经吸住了。那以往呢，我们在 UV 机的吸风平台声音都会非常的大声，那这台呢，吸风平台声音其实非常的小声。那再来，我们这台呢，印制的厚度呢，可以到达7公分哦。那等于说呢，我7公分以内的平面，我们都可以放进去做印刷哦。那我们来介绍第五个部件的部分。那可以看到我们的右边有一个可抽体抽取式的，这是呢我们的空气过滤棉。基本上呢，它也非常贴心，有一个除臭的功能，降低我们 UV 墨水的味道。那这也是定期去做更换，就有点像我们空气清新机里面的滤网哦。那也是抽取式的，我们只要装上去，插进去，盖起来，这样子就更换完毕咯，是不是非常的便利啊？好，那我们介绍完我们 V1030 的硬体设置以及一些更换的耗材之后呢，我们来讲一下我们 V1030 可以印制的产品有哪些。基本上呢，现在很多文创小物啊都可以用这台来做印刷哦。那各位看到我正前方有没有很多亚克力的立牌，都是用我们 V1030 印制的哦。那再来可以看到现在很流行的小夜灯，小夜灯也可以用 V1030 来印制哦。那再来还有像我们的证件套的部分也是用这台印刷的哦。还有现在最流行的手机壳以及我们的行动电源，有没有？它也是可以用 V1030 印制。那还有我们前面这一区
像我们的钥匙圈也是可以用 V03 印制。基本上呢，有很多一些文创小物啊，不管是杯垫啊、拼图啊、无框画这些呢，手机壳我们都可以用我们 V03 印刷。那我们来看它的印制过程吧。那我们现在印制一下我们的拼图给各位看。基本上我们将拼图摆上去，那我们来启动吧。哇，已经印好了，颜色非常的饱和，非常的鲜艳。以往呢，我们手机壳只能印制平面的，那这台呢，它其实有落差一点点，它还是可以做印刷的哦。好，那以上呢就是我们今天呢对 SCV-130 的设备介绍以及印制过程哦。有想要了解的朋友，赶快来跟我们做联系哦。欢迎来跟我们做免费预约打样测试哦。